带的人格，你们家是换了一个钟吗？你们家是不是换了一个钟？我注意到你家墙上的钟好像不一样了。啊，这个钟很好看啊，是一个彩色的钟。你是刚起床吗？哦，不是啊，哦，因为我感觉看起来你好像有一点想睡觉，是已经困了，是吗？嗯，看到了窗帘透着一点光哈，感觉你那边的天气应该很好，是不是？嗯，OK，那天气很好，你想要出去玩一下吗？想要出去晒晒太阳吗？不想，那你想干嘛？想要在家玩游戏是吗 ？OK，好，那我们就继续上课吧。上次课呢，我们那个第一课不是在讲这个阅读理解的部分吗？是不是？这个阅读理解我们还没有讲完，所以今天我们先把这个阅读理解看完，然后我们再学习新的内容，好吗？嗯，OK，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篇阅读理解呢，有6个题目哈。题目是相比你之前5年级学的内容呢要多，而且它的题目会更难一点。等一下我会仔细的跟你讲哈。那现在这样好不好？我们先读一读这个文章哈，你一段我一段好吗？那你先来读第一段好吗？因为第一段比较短。请你来读一读，有一个，有一个孤独，的老人，无儿无女，又疲弱多病，需要人照顾。最后，他决定搬到老人院去住，因此老人宣布出出售。后，他那座大房子。很好，这个"售"就是卖的意思，也就是他要把他的大房子卖掉哈。OK，很好，这个是宣布，你想起来了哈，我们之前学过。OK，那接下来第二段我来读。有兴趣买房子的人听到这个消息，纷纷赶到老人的住处，有人出价400万元买这座房子，但很快又有人出更高的价钱，价钱还一直不断的上升。老人看到这种情形，心里像打翻了五瓶啊、像打翻了5味瓶似的，酸甜苦辣一起涌上心头。他在这里生活了几十年，要不是健康状况不好，他是不会卖掉这座房子的。好，接下来到洪轩来读。这时，这时，一个衣着简单、整洁的青年不慌不忙的来到老人面前，说："先生，我也想买这座房子，可是我只有200万钱。"站在一旁的人都不停地摇头，觉得青年太可笑了。
老人听了，冷淡地说："他们出的价钱比你的高很多。"青年诚恳地说："我想在这里开一间老人院，照顾那些无依无靠的老人。如果您把房子卖给我，你仍然可以住在这里。相信我，我会全心全意照顾您的。"老人的心微微一震，眼睛顿时亮起来。很好哇！没有想到红轩的朗读进步这么大哈，这一整段啊还比较难，但是你都把它读下来了，很棒，我要给你点个赞。OK，那我们继续看下一段。不一会儿，老人站起来，微笑着说："我已经决定把这座房子卖给这位青年。"哦，所以最终这个青年是以200万的价钱买到了这座房子，对吧？啊，我们来看一下这篇文章哈，有很多非常好的表达，我们可以一起来看一看哈。首先啊，这个叫做孤独，就是 lonely，对吧？孤独啊，是一个很好的词语。无儿无女表示没有孩子，对吧？没有儿子，也没有女儿，所以叫做没有孩子。体弱多病，意思就是身体比较虚弱哈，身体比较虚弱，没有那么的健康。所以呢，身体虚弱就会导致可能很容易生病，身上可能有很多种病，比如说又有感冒，又有发烧，又有咳嗽啊，可能心脏还很不好，比如还有腰痛，这样就叫做很多病哈，就是很多病都在一起。啊，OK，然后我们看出售就是刚才讲过了哈，是卖出去的意思。然后这个纷纷是一个很好的词语哦，纷纷就是表示一个接一个的，很多人一个接一个的都来了，叫做纷纷哈。比如说上课铃声响了，同学们纷纷走进教室，就是同学们啊一个接一个的，大家都陆陆续续的回到了教室里面去啊，OK。这句话特别好，心里像打翻了五味瓶似的，酸甜苦辣一起涌上心头哈。首先，这个五味瓶啊，五味，红轩知道是哪五味吗？这个是厨房里面可能会见到的哈，五味呢，其实就是指的后面酸甜苦辣，还有一味叫做咸。啊，像红轩平时喜欢吃鸡饭，对不对？你吃的那个鸡饭，那个鸡肉是有味道的，是有一点咸咸的味道吧？是不是？啊，所以这五味哈，指的就是酸甜苦辣咸。你想想看啊，这个五味本来是装在五个瓶子里面，如果这五个瓶子被打翻了，那五味就杂在一起了，对不对？瓶子被打烂了，这五种味道的调料粉它就在一起了，所以后面才会说酸甜苦辣一起涌上心头，就是表示心里有各种各样的味道，非常的复杂，对吧？这里表示心情很复杂哈，这个句子写得非常好啊。OK，下面我们再继续看到下一段哈。衣着简单整洁，衣着其实就是表示他的外表，他的衣服啊，穿得很简单，但是很整洁啊。比如说，红轩今天的衣着也很干净，对吧？啊，我看得出来，红轩今天洗过了脸，对吧？穿着一件黄色的 T 恤，非常的干净哈。OK，这个叫做衣着啊。然后我们再来看下面这里哈。诚恳，这个诚恳的意思就是非常的真诚哈，非常真诚，sincere，真诚啊。我想在这里开一间老人院，照顾那些无依无靠的老人。什么叫无依无靠？红轩知道吗？那就像这个要卖房子的老人，前面我们提到他无儿无女，对不对？也就是他没有孩子。
但是呢，他现在老了，他生病了，他需要人照顾，对吧？他需要人照顾，可是没有人照顾他，所以他就是无依无靠，也就是没有人照顾，也没有人帮助啊，没有人可以依靠，只能靠自己。所有的事情啊，比如说上厕所呀、洗澡呀、干什么，所有的事情都没有任何人可以帮助自己，只能靠自己，叫做无依无靠哈。这个叫做无依无靠。比如说，红轩有一天，爸爸妈妈都不在家，姐姐也不在家，你要完成一个特别难的作业，没有任何人可以帮助你啊，爷爷奶奶也不在，那你就可以说自己当时的状态是无依无靠的哈，你只能靠自己啊。OK，然后我们继续看到下面这里哈，全心全意，全心全意的照顾你。就是非常用心，对吧？啊，全心全意，我把所有的心思都放在你的身上，叫做全心全意。比如说，现在我在给红炫上课，因为没有其他的学生，对吧？所以我在全心全意的给红炫上课啊。然后老人的心微微一震，眼睛顿时亮起来。这个描写也很好啊，眼睛顿时亮起来。一般呢？啊，比如说红轩现在很饿哈，你现在是非常 hungry 的状态，你的妈妈突然端着一盘稀饭到你的面前，你的眼睛就会亮起来，因为你对她有兴趣啊，所以哈，这个眼睛顿时亮起来，就表示对什么事情感到有兴趣哈。OK，那我们继续看到下面啊，老人决定把房子卖给这个青年哈。OK，那我们现在来看看题目。文中形容用全部的精力的词语是“全部的精力”，就是用全部的精力放到一个人身上。用全部的精力是哪一个词语呢？洪轩知道吗？这样子可以找到吗？就在这个显示的页面里面是有的。是在这个青年说的话，你来看看青年诚恳的说的这个话，在他说的这一段话里面，可以找到用全部的精力的词语。同学有没有找到？要不我们把青年说的话再来读一次吧。我想在这里开一间老人院，照顾那些无依无靠的老人，如果您把房子卖给我，您仍然可以住在这里。相信我，我会全心全意照顾您的。好，在这里可以找到形容用全部的精力的词语。那我们一个词一个词来看吧。我想在这里开一间老人院，好像没有什么词是用全部的精力，对吧？老人院就是年长者居住的地方，叫做老人院哈。OK，照顾就是 take care，对吧？那些 those，然后无依无靠，刚才说过了，无依无靠就是没有任何人可以帮助自己，没有任何人可以照顾自己，只能靠自己，叫做无依无靠。那他也不是用全部的精力吧，是吧？老人就是 old people 啊，年长者也不是。如果您把房子卖给我。好像也没有这个词语，您仍然可以住在这里，仍然就是表示依旧，依然可以表示可以按照原来的，可以按照原来那样子的方法或者是方式继续下去。比如说，红轩平时喜欢打游戏
啊，平时呢，你每天都要打游戏，那么红轩今天仍然可以打游戏，表示你今天跟以前、跟过去的每一天一样啊，状态跟过去的每一天都一样，还是可以做什么什么啊，叫做仍然，表示跟过去一样。好，仍然可以住在这里，好像也没有相信我，相信就是 trust，对吧？trust 或者 believe，相信我会全心全意照顾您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全心全意，就是比如说像现在我们上课，我已经没有其他的学生了，对吧？我只有红轩一个学生，所以在这一个小时里面，我就会全心全意的，我会把我所有的精力都放在红轩的身上，对吧？啊，照顾就是 take care。那现在红轩能找到用全部的精力是哪个词语了吗？全心全意。很好，是这个全心全意，很好啊。OK，那我们把它写下来啊，全心全意，对的，就是这个词哈。所以这样哈，我提示了红轩，然后呢，我们可以一个词一个词去看，对吧？这样就可以把这个词找出来了哈。OK，稍等一下，我先把这些东西都清除掉。好，那我们继续看下一个题目啊。老人为什么要卖掉自己的房子？为什么呢？在文章的第一段好像可以找到。可能我需要把它放得小一点点哈，这样子。它好像不会变成那个。是不是要这样打开才行？稍等一下哈，我来调整一下。这样子，红轩可以看到吗？会不会很小？我把它稍微放大一点点。怎么好像放大了？这样红轩看得清楚吗？是不是太小了？字可能有一点小哈。那还是这样看吧。为什么老人为什么要卖掉自己的房子？红轩可以找到答案吗？我们来看看第一段。因为他老了，无儿无女，又体弱多病，决定搬到老人院去住。很好，很好。他无儿无女，又体弱多病，他决定搬到老人院去住。还有一句，还有一句，你看，你说到他无儿无女，他体弱多病。最后，他决定搬到老人院去住，因此老人宣布出售。他那座大房子。很好，很好啊！你补上了这一句，其实还有这一句，需要人照顾也是需要的，是吧？啊，他需要人照顾，所以他才会搬去老人院哈。稍等一下。来，我们把它弄过来，就是这样子，是吧？老人无儿无女，他无儿无女啊，又体弱多病，需要人照顾，他决定啊，
这个答案哈，还是像我们以前一样哈，要写上因为哈，因为老人无儿无女又体弱多病啊，需要人照顾，他决定搬去老人院住，所以要卖掉自己的房子，对吧？啊，跟你的答案是蛮像的，对吧？啊，所以你的答案是 OK 的哈。好，这个地方这个也变成红色。好，那我们接下来看。第22题，为什么老人的心情像打翻五味瓶似的？洪轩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有人借很多钱，但很快有人出更高的价钱。但哦，这个就是你的回答是吗？OK，这道题目哈，它会比较难一些哈，比较难一些。这题就是我说的要重点跟你讲的这一题哈。那我们一起来看一看，首先还记得吗？五味瓶，你还记不记得五味是哪五味？红轩，刚才我给你讲过。还记得吗？刚才有一句话，文章里面，来，我们看看啊，甜苦辣，对，五味瓶是酸甜苦辣，还有一个咸，对吧？这里表示的是他的心情很复杂。既然他的心情很复杂，哈，洪轩，你觉得他的心情有什么？有什么？你觉得他的心情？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一段哈。很多人呢，你看这里写说，很多人出啊、有人出400万买房子，但有人出了更高的价钱，然后价钱还在不断的上升。那洪轩，你想想看，如果你要卖一个东西哈，比如说，你要卖你的玩具啊、卖一个你不需要了的玩具，然后呢，我说我出10块钱。你的姐姐说她出15块钱，然后呢，你的妈妈说她出20块钱。那你这样子的话，如果你把这个玩具卖给你的妈妈，你就可以拿到20块钱，对不对？啊，钱变得多了，你会怎么样？你是不是会觉得还挺开心的？是吗？是不是？如果钱变多了，你可能会觉得，哎，好像会挺开心的哈。所以老人也是一样的，他看到这个自己要卖出去的房子，这个价钱在不断的上升，他肯定也会开心。那为什么他会心情复杂呢？如果是只有开心一种情绪，他肯定不会是心情像打翻了五味瓶一样，感觉很复杂，是吧？我们看看后面这句话，他在这里生活了几十年。要不是健康状况不好，他是不会卖掉这座房子的。哎，他在这里生活了几十年，说明他可能并不想离开，是不是？要不是健康状况不好，也就是如果不是有迫不得已的理由、迫不得已的原因，他是不会卖掉。不会卖掉，也就意味着他不会离开这里，对不对？所以说明他有一些，怎么样？他舍不得这个房子，是不是？是吗？他舍不得这个房子，对于要离开这个房子，他的心情应该是很伤心的，是不是？很伤心的。你看，有伤，有开心，有伤心，有舍不得，这才说明他的心情很复杂，才会像是打翻了五味瓶一样吧？是不是，洪轩？所以我们来总结一下，为什么老人的心情会像打翻了五味瓶一样呢？那我们要讲到他为什么开心，对吧？还要讲到他为什么伤心，是不是？所以呢，我们要把这个答案总结一下哈，总结一下，这题确实是比较难的哈，答案也比较复杂。我们来看看，你可以这样说啊，看到有人。啊，我们来加上这个啊，因为有人出高价要买老人的房子啊，价钱
还一直不断的上升，老人看到感到很开心，对吧？但是他在房子里生活了几十年，并不舍得离开，因为健康状况不好，才不得不卖掉这座房子去老人院，所以他也很伤心，老人的心情很复杂，像打翻了五味瓶似的。这道题目是非常难的一个题目哈啊！不求红轩能够把这道题目做出来，但是现在我给红轩讲了这道题目，红轩能够明白吗？你能够理解吗？能够理解是吧？OK，那就太好了啊！这个题目确实很难哈，非常难的一个题目，所以他只给了3分，其实有一点不合理，对不对？因为这个题目非常难，需要你去理解这个打翻了五味瓶是什么意思，是表示他的心情非常复杂。既然心情很复杂，那你就要讲到他有什么样的心情，很复杂就表示不止一种情绪，对吧？所以这里有开心，有伤心。啊，有不舍得啊，不得不这样去做，是吧？啊，要讲到这几个点才能拿到这道题目的分数，确实是比较难的哈。嗯，所以这个参考答案之后我会发给红轩，好吗？嗯，OK，那我们继续看下一个题目哈。这个题目呢，红轩课后可以再回味一下啊，再思考一下。好，下一个题目是根据文章内容把答案填在表格里。我们来看看这个表格。当青年向老人提出要买房子的要求时，老人的反应，还有站在一旁的人的反应。哎，这个文章里面好像也有，是吧？我们来看看哈。老人说，首先青年人说要买这个房子，我也想买这座房子，可是我只有200万元。我们来看看下面的话，站在一旁的人不停地摇头，觉得青年太可笑了。老人听了，冷淡地说：“他们出的价钱比你的高很多。”就这两句话就可以找到他们的反应，对吧？找到老人的反应和这个和站在一旁的人的反应，是不是？那我们来看看老人的反应是什么呢？老人的反应是冷淡，是不是？他冷淡的说了什么？说了什么？我们可以说告诉，对吧？他冷淡的告诉青年，别人出的价比他的高很多，是吧？这个是他的反应啊。那站在一旁的人的反应呢？是不停的摇头，觉得青年太可笑了，是吧？这个是可以直接放下来的。所以我们看啊，这个反应就是，好，稍等一下。这个反应就是这样子的。放错地方，我应该放到这边啊。是这样子的，是吧？啊，不停的摇头，觉得青年太可笑了啊！这个第23题不难，是不是啊？主要难的是22题哈。好，接下来我们看24题，文中老人的心微微一震，眼睛顿时亮了起来，指的是什么？红轩觉得指的是什么？眼睛顿时亮了起来，你还记得吗？刚才我说，如果你的妈妈给你端一盘鸡因饭，为青年说，老人不想离开他的家里，而是青年想买他的房子，变成一个老人院，所以老人可以住在他自己的房子，还有青年照顾他。对，你都讲到了这些要点，非常好啊！你都讲到了这些要点，如果能够再把
讲到这些要点的时候，他们对应了老人什么样的心情也点出来，那你的答案就很完美了。现在你的答案可以拿到3分哦，是非常好的答案啊。我们来看看啊，这个答案指的是什么呢？我们来看看参考答案哈，跟你讲的基本上差不多哈，基本上差不多。只是如果你能够点诚出来这个，恳。如果你能够点出来这个感动，老人的心情哈，是感动的和开心的，那你就可以拿到满分了。你看，指的就是你刚才说的，对吧？青年告诉老人，他买下老人的房子后，想在那里开一间老人院。照顾那些无依无靠的老人，老人听了很感动，所以心里微微一震。不知道你红轩自己平时生活当中有没有这个感受哈？当我自己觉得很感动的时候，我的眼睛可能会有眼泪，或者我的心里会微微的感觉在颤动哈。所以呢，微微一震就表示很感动啊。然后青年还说，老人仍然可以住在那里，他也会全心全意照顾他，老人很开心，因为这样他就不需要离开自己的房子，而且还能得到很好的照顾。这个就是你刚才说的，对吧？啊，也就是他的眼睛亮了起来，是因为很开心，是不是？啊，所以如果你能够把感动和开心讲到，那你的答案就是 perfect，完美。好吗？啊，很好，红轩，你真的现在做阅读理解的题目，你都能够啊明白这个意思。这种题目是很难的，但是你的理解是到位的，没有问题哈，非常棒，谢谢你，红轩啊，你让我看到了你的进步，我自己现在也觉得哈，我的心微微一震，我非常感动，看到了红轩有这么明显的进步。好，接下来我们看啊25题。你从这个青年身上学到了什么？是加以说明。这个题目是半开放的题目。青年诚恳地说他会把房子变成一个老人院，照顾老人，所以青年是个爱心的人。我们可以从青年学。学到，学到学到什么呢？你刚才说他是一个有爱心的人，那我们可以从青年身上学到，要做一个有爱心的人，是不是？要做一个有爱心的人。嗯，很好，很好。对了，你讲得很好啊，只是你把这个说明放在了前面，但是你讲得很好哦。如果你这样讲的话，我会给你满分，3分都给你啊。你回答的是正确的啊。对，在这里哈，这道题目是一个开放式的题目哈，半开放式的题目啊。你肯定不能讲我从青年身上学到不好的东西，对吧？因为这篇文章里面这个青年他非常好，是不是啊？你可以讲学到要有爱心。或者也可以说要学会关爱老人，对不对？因为他是要把这个房子买下来，建一个老人院，是不是？那建一个老人院，他会全心全意的照顾这个老人，所以他是一个尊敬老人，或者我们可以说关爱老人，是吧？嗯，可以这样说，还可以说什么呢？除了有爱心啊，关爱老人，其实还有一个点啊，也是可以说的，那就是诚恳啊，他是一个很真诚的人，对吧？啊，我们也可以学到他身上的真诚，对吧？对待别人，我们要真诚。啊，真诚可能够让自己想做的事情做成功，对吧？虽然他只有200万，可是呢，因为他非常真诚，所以他最终成功的买到了这个房子，是不是？啊，所以这些好的品质都是可以说的，只要你说的有道理，都可以给满分哈。所以这个题目啊，不算特别难吧？是不是，红圈？最后一个题目不算特别难哈，只是这个。
前面这个24还有这个22是比较难的题目啊。那红轩现在慢慢的，你能够理解这些题目在考你什么，练习的多了，你就能够把这些题目都做出来了哈。OK，那这个我们讲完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看到第二课了第一课红轩觉得还有什么疑问吗？没有了是吧？OK，没有什么疑问，说明你都理解了哈，很棒。OK，那我们接下来就看第二课。我先把第一课的这个关掉。好，第二课呢比较简单，对吧？第二课就是一个可以说是阅读理解的题目吧，也可以说书面互动的题目，非常简单。然后就有一个看图作文是吧？然后后面这个华文1小时呢，我会简单的跟你讲一下哈。OK，所以第二课还比较简单嘞，是不是？虽然说有一篇作文哈，但是呢，你看我给你的时间是比较久的，你可以慢慢写啊。OK，我们来看，书面互动题，先来看看这个框框在讲什么？环保你也行。2023年5月21日上午9点至下午4点，新城广场，保护环境，人人有责，让我们一起创造更美好的生活环境吧。商家展出，哦，这是一个展哦，一个什么展啊？商家展出的最新环保产品，一，节能电器。二、太阳能新产品，三、节约用水的新产品，五、环保讲座，在家节省用水的方法是早上10点到11点半，绿化环境的讲座是下午1点到2点半。凡在现场填写环保问卷，将有机会获得丰富奖品。欢迎大家前来参加，OK，这好像是一个展示加一个讲座，一个活动。好，问题来了，你想在当天到场参加绿化环境的讲座，请写一张便条给姐姐，告诉她你想参加讲座的一个原因。注意读题哈。只要一个原因就可以了，所以我们不用写很多，并告诉他有关这个讲座的详情。哦，你要告诉他详情，请姐姐到时和你一起去参加。好，那红轩，你这个便条题目写了吗？有没有写？有没有把它写出来，红轩？没有，还没有做是吗？OK，没有做没关系，好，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吧。那我们一起来完成这个便条吧。这里已经帮你开了一个头，姐姐是吧？我们首先看到这个题目要求我们是写一张便条给姐姐是吧？那我们要复习一下便条的格式吧。便条首先姐姐是放在顶格的，是不是？然后接着我们要空两格吧，是吧？空两格，然后开始写，写什么呢？告诉他你想参加讲座，对吧？你要参加的是绿化环境的讲座，而且要告诉他参加这个讲座的原因，还要告诉他关于这个讲座的详情，请姐姐跟你一起去参加。那首先，我们要告诉姐姐我看到了什么吧？是不是？前面这个是一个活动的环保你也行的一个。我们可以说是一个广告，或者说一个宣传吧，是吧？所以我们可以说，姐姐，我看到了一个什么？一个环保你也行的活动，是吧？或者你说广告也可以哈。我看到了一个环保你也行的广告，然后呢，你是想干嘛呀，红轩？你想参加什么？
看看题目，你想参加的是什么？我想参加，你可以说我想参加其中，看看这个题目，想参加什么？比环境的讲座。绿化，这个不叫绿笔哈，这个叫绿化。我想参加其中绿化环境的讲座。好，现在请你告诉姐姐一个理由，一个原因，你想参加这个绿化讲座的原因是什么呢？来想一个原因，现在我们马上来开动小脑筋，绿化环境。啊，那这是一个讲座，对吧？那如果你去参加了这个绿化讲座，绿化环境的讲座，洪轩觉得你可以收获什么东西吗？是不是可以收获一些关于怎么去绿化环境的知识？是吗？那这个也可以成为你想去参加这个讲座的原因呀，是不是？比如说，你可以这样说哈，我想通过参加这个讲座了解绿化环境，哎。相关的知识是吗？哎，你看这个广告叫做"环保你也行"是吧？我了解了这些知识，我就可以为环保尽一份力，是不是？那所以呢，这个理由你就可以说为环保尽一份力，这就是你的原因啊，这就是你想参加讲座的原因啊，是吧？或者啊，洪轩。你可以说我想参加这个讲座啊，因为在现场填环保问卷，有机会获得丰富奖品也是可以的，对吧？人家广告里面的内容是这样子的哈，你可以说这个或有机会获得奖品，但是如果你说这个可能会更好一点哈，可能会更好一点。OK，那还要告诉姐姐关于这个讲座的详情哦。那关于这个讲座的详情，就得告诉这个姐姐，这个讲座是几点钟举行的吧？在哪里举行吧？是不是？同学，是吗？那好，你来看一下，这个讲座在哪里举行呢？讲座将在哪里举行？看看你的作业单，上面那个广告在哪里举行？新城广场，对吧？OK，将在新城广场举行。好，将在新城广场举行。时间呢？在什么时候？在哪一天，几点钟？哪一天，几点钟举行？来看看那个广告，哪一天，几月五几？月11日上午9点到下午4点。哦，5月21日，这么久吗？你说，上午9点到下午4点，哇，一个讲座这么久吗？你再看一下下面，环保讲座有两个讲座，两个讲座的时间是不一样的。看到了吗？
绿化环境的讲座是下午几点到几点？下午1点到2点半。很好，OK，那我们可以说时间是2023年5月21日下午1点，哎，1点到2点半，把这个也改成数字吧。好，现在我们已经完成题目很多了哈，已经告诉了姐姐关于这个讲座的详情，对吧？请姐姐到时和你一起去参加，你还要对姐姐发出邀请。来，再想一句话。你现在只告诉了姐姐这些信息。你要邀请姐姐跟你一起去参加呀，来想一句话，邀请一下你的姐姐。请你和我去参加。请你和我去参加。哦，就这样就可以了，是吗？你觉得？这样的话有一点命令哈，有一点命令你姐姐，你可以说请你和我去参加好吗？或者呢，你可以说我想请你和我一起去，我想请你和我一起去，可以吗？可以问。就这样，加上一个好吗，或者加上一个可以吗？好然后你在，吗？对，表示你在问你的姐姐哈，表示你在邀请她。这样的话，你的姐姐就不会觉得有压力啊。所以我们看啊，根据题目的要求以及根据这个广告的详情，我们就把这个题目做出来了，是吧？那请红轩来读一读好吗？读一读我们写下来的这个姐姐。姐姐，我看到了一个环保旅行的活动，我想参加其中绿哇！化环境的讲座，我想通过参加这个讲座了。了解。了解绿化，绿化环境，宽的知识，为环保尽一份力。很好。将在新城广场举行，时间是2023年5月11日下午1点到2点半。请你和我去参加好吗？很好，读得很好啊。OK，红轩，我们要写一个便条，对吧？这个便条写到这里，我们的主体部分完成了。但是好像还有一个事情我们忘了，你得写上你的名字吧，是不是？你得写上你的名字和日期哈，比如你可以写上红轩，然后2023年5月18日啊，不能比这个日期要晚，是吧？因为你在邀请你的姐姐，肯定是提前邀请哈，这个要记得是写在右边的哈，写在右边的，这样子才是一个完整的一个便条哈。OK，那这个题目我们讲完了，课后请红轩自己去完成一下好吗？你自己要记得写一写哦。好，然后我们来看这个看图作文，好，看图作文，
终于哈到 PSLE 的作文了，我们来看看这个作文。一起来观察一下哈，这里有六幅图，然后我们来看看这下面还有一些参考词汇哈，参考词汇，这样看，稍微放小一点点，哦，这样子，看得清楚吗？我们来看看下面的词汇哈，有冲出电梯，戴着墨镜，一把小刀，值钱的东西，拔腿就跑。追赶、安慰、报警。好，我们来看看第一幅图，好像就有两个人，是吧？我们来看看第一幅图是不是两个人？啊，一个男人，还有一个奶奶，还是一个阿姨？你觉得？一个奶奶，嗯，一个奶奶，奶奶在干嘛？奶奶在，来看看，刚买了东西，在回家。对，奶奶刚买了东西，准备回家。对，你可以说她在准备回家。好，第一幅图是不是你觉得是在电梯里面还是在电梯外面？红轩，电梯里面，很好，在电梯里面。这个电梯门，你看这个是门，对吧？这个电梯门好像快要关上了，是不是？奶奶按了楼层，这个电梯门快关上的时候，进来了一个男人，是吧？是不是？一个男人，这个男人有什么特征吗？你看看下面有个参考词汇，他戴着什么？眼镜，戴着墨镜哈，你可以说得更详墨细一镜。些。对，一个戴着墨镜的男人冲了进来。好，他冲进来以后干嘛了呢？第二幅图，他手上拿了一个什么？手上拿了一把小刀。对，很好，他手上拿了一把小刀，拿了一把小刀干嘛呢？向奶奶要她的钱呢。很好，向奶奶要她的钱，或者你也可以说，你看这里有参考词汇，向奶奶要值钱的东西，对吧？向奶奶要值钱的东西，拿出一把小刀向奶奶要钱，这个行为有一个词特别好，叫做威胁，哈，叫做威胁，你可以学习一下。你可以说，电梯门关上了，对吧？第二幅图很明显，这个电梯门关上了，是不是？所以到第二幅图的时候，你可以说电梯门关上了，戴着墨镜的男子拿出一把小刀，威胁奶奶说：“把值钱的东西交出来，是吧？”这就是语言描写，把你值钱的东西都交出来。哦，然后我们看看第三幅图是什么。第三幅图，那个戴墨镜的男子，戴墨镜的男子去你可以，了第一楼，去了一楼，拿奶奶的东西就跑掉了。哦，你可以说，在拿到奶奶的东西以后，他拔腿就跑，是吧？拔腿就跑。可以用到这个词哈。对，这个男子拔腿就跑。那奶奶在做什么事情呢？你看，奶奶好像在说话哦。刚才叫人来帮助。奶奶叫人来帮忙，对吧？你也可以说奶奶大喊，对吧？奶奶大喊抢劫啦，是吧？奶奶大喊，然后抢劫啦！帮帮我吧，是吧？可以这样写啊，这样的话，后面就会有人来帮他了，对不对？
或者抢劫啦，他抢走了我的钱啊，都可以。好，啊，这个你可以自己发挥。好，现在到第四幅图了，第四幅图是什么情况呢？有很多人来帮忙抓那个男孩，帮忙还抓那个有男子。嗯。两个人在安慰奶奶。有两个人，这些人可能都跟奶奶住在同一栋楼里面，对不对？所以我们可以说邻居，是吧？邻居啊，然后我们可以说啊，有很多的邻居来帮忙，有的邻居在帮忙抓抢匪哈，这个抢东西的戴着墨镜的男子，我们可以叫他抢匪啊，抢匪啊，有三个邻居，三个男人在帮忙抓抢匪，对吧？另外有两个邻居扶奶奶坐下，对吧？在旁边的凳子上坐下休息。然后第五幅图，第五幅图是什么呢？他们抓了那个人。这三个男人啊，这三个邻居抓到了这个抓到了这个抢匪，对吧？三个男人，是三个人都在抓这个抢匪吗？红轩，你看有一个人好像拿着手机，拿着手机，他在干嘛？叫警察。对，叫警察。有一个更好的词叫什么？叫报警，对不对？有个更好的词叫报警哈，对，有两个人控制了，或者你可以说控制，或者是抓到了抢匪抓到了抢匪，然后呢还有一个人一个人拿着手机打电话打电话报警。OK，后面呢？有不远处，对吧？你可以说不远处，两个邻居，正在安慰奶奶，是吧？不远处，两个邻居正在安慰奶奶，这是第五幅图的情景。好，第六幅图，红轩会怎么写呢？同学，如果是你，你会怎么写？来想一想。警察来了，把那个小偷抓走了。警察来了，把抢匪抓走了。好，那奶奶的钱，奶奶的钱有没有回来？有，是不是？对，警察来了，把，被抢匪，你可以说把被抢匪抢走的，把被抢匪抢走的钱和其他物品还给了奶奶，并把抢匪抓走了，是吧？OK，那奶奶。你看好多邻居都帮助了奶奶，奶奶需不需要做什么呀？同学，你觉得奶奶需不需要做什么？警察，警察做的事情，奶奶可能也需要做一些事情吧。谢谢。对，奶奶对帮助她的邻居，表示了感谢，对吧？表示了感谢。OK，那红轩注意哈，你刚才说小偷不是警察来把小偷带走了，这个地方要注意一下。
这个人呢，我们不能叫他小偷哦，因为他不是偷东西，他是抢东西，所以我们要叫他抢匪哈，抢匪不能叫他小偷，叫他小偷是不正确的，因为他不是偷东西。然后呢，我们再回到这个二这里哈，刚才没有讲得很仔细，我们看看这个抢匪手上拿着一把小刀，对吧？奶奶好像是把他的钱包递给了他，而且奶奶还有一个动作。是把手上的手镯，他在摸手上的手镯，他可能是要把手上的手镯也给这个抢匪，因为这个抢匪可能要求他这么做，所以在最后这里哈，我说警察来了，把被抢匪抢走的钱和其他物品，其他物品可能就是指身上值钱的，比如说耳环啊、手镯呀。对吧？都被抢走了，所以都还给了奶奶哈。这是一个非常细的细节，你看，手上戴着东西，是不是？这个手上也戴着东西，可是到这儿就没有东西了，是吧？所以手上的东西可能是被奶奶抢走了。你可以构思一下啊，慢慢想，给你一个星期，一个多星期的时间，好吗？你可以到下个星期日、下个星期天，然后交一稿给我哈，交一稿给我，OK。然后呢，你自己要定时喽。现在升入6年级了，你要开始给自己定时了，好吗？定时50分钟，把这个写完。如果50分钟的时候你还没有写完呢，你就用另外一种颜色的笔去写。比如说你平时用蓝色的笔写作文，那50分钟到了，你还没有写完的，你就换一个颜色，比如说换黑色的笔来写，或者换成铅笔来写，好吗？这很重要哈，定时是很重要的。OK，然后下面这里华文1小时指的是你每天要朗读哦。每天可以朗读20分钟的课文，还有各种篇章，可以从3年级的课本开始。然后呢，20分钟你可以去看看字词，抄写一下课文啊。然后20分钟你还可以看一看作文哈。这下面的方法都写得很具体，你可以自己看一看。那上节课呢，我有问过你，你说还是想看一下，有点意思，对吧？所以呢，这次课啊，我们也还是一样啊，看一个有点意思。稍等一下哈。我找了一个3年级的，有点意思，可能红轩看过，但是呢，可能你会忘记了，所以我们可以再看一次哈，是一个有关筷子的，是不是看过呀？一个很有意思的小视频哈，关于筷子和叉子，它们到底谁更好？我们来看看。Dan, why are you using chopsticks like a white person? Who cares? As long as it gets the job done. No, you need to do it the traditional way. Imagine one generation later, your kids will eat like this. Okay, this is too hard. I'm going back to a fork. They're better, anyways. There's nothing better than chopsticks. Whoa, put a fork in it, lady. There's nothing you can do with chopsticks that I can't do with a fork. Rice. Done. No, it doesn't count. That doesn't count as finished. You can't waste food. What? Yeah, but how are you supposed to get the little bits? That's cheating! I use chopsticks. Ugh. Noodles. Ta-da! Oh, man. Cake. Cake. Oh my cake. God. Soup. Soup? You need spoons for that. Don't be a wuss. Dude, that's cheating. No, I use chopsticks. Pear. Sick and tired of this useless competition. Let's settle this the old-fashioned way, like men. Or women. Whatever. Duel time! You're going to regret this! Ha! Forks win! Forks are better! Woo-woo-woo-woo! Forks are better! Hey, that's not a chopstick! Giant chopsticks! OK，
对，这个就是一个关于筷子和叉子的一个对比哈。他最后提到的那个 giant chopsticks 是在什么时候会用的呢？我不知道红轩有没有见过那种火锅哈，就是有一些火锅特别大，然后你就需要用到那种很长的筷子，你才能夹到哈。OK，这就是一个小小的有点意思的视频哈。OK，那我们今天的课上到这里，作文呢你可以慢慢写啊，等一下我会给你发下次课的作业单啊，你记得把它做一做哦，好吗？